走天了天涯海角，也是故乡的话较易。吃遍了山珍海味，也是阿娘煮会较有滋味。尖叫声吹来，秋风一年一年吹，日子一天一天过，我已经是一个受尽风霜、吃过苦楚的人。故乡的父母，旧年无看的好朋友，三里雨淋头壳疼，乎你烦恼的我，已经倒转来，已经成功倒转来。请掌声！规暗在咧等这个鸡，搁鸡一家，我看卖啊！哎呦，恁家族人拢笑呀！啊，大家好，我这小显贤出去外口吼，打拼几啊年咯，真久冇回来我的故乡嘉义东石，想讲真久冇看到我的母仔小丽丽，恁敢有看到我的母仔小丽丽？你是咧叫春还是咧哭？我咧哭。你啊，你是安怎啦？啊，你敢知啊？我的魂叫飞去啊！我逐天下载拢是靠伊叫我，才有到起床。靠伊叫你，靠我到起床哦。对。哎呦，你卖伤心啦！迄鸟啊吼，那飞去就飞去啊啦。啊，虽然鸟啊无滴个吼。阿哥，我搁滴个啊！你滴个有啥物路用？你也袂叫啊啦！你我变人起床。哎呦，你嘛咧三八。安那？我袂叫吼，但是吼，我会互你叫啊。啊！安尼会收大声啦！啊！这个姿势最美，飘浪啊，似海啊，的啊，男儿亲像野鸟啊，心稀微。虽然不幸是娘娃浪儿，总是男儿男儿啊的角色。好听啊，请掌声啊！为着啊理想，着爱啊坚持，一切成败着靠自己。咸酸苦涩嘛会啊滋味，做着男儿男儿啊担得起。抬头看天，啊月啊长圆，捧酒敬月啊咱随意。乌云大雾啊随啊在你，我会自强自立啊做男儿，我会自强自立啊做男儿。
够鸟哎！一只探头看面的鸭叫，鸭叫变鬼鸟了，鬼叫，鬼叫，飞鸟，飞鸟。叶大哥，对于陈梦贤，要不要鬼鬼？叶大哥好，好好好。对的，陈梦，哎，也表演，叶大哥你有什么喜欢？也表演，表演的这个天才，而且在台上。那台顶哦，去表演唱歌也好，演戏也好，拢爱大胆哈，啊细心哈，他自己很勇敢的。谢谢大哥。